今天是11月28号，更新一下的未来几天天气情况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农乐，每日更新天气。今天明2天以晴好天气为主，没有什么风啊，阵风都在3至4级以下，啥事没有。温度多数地区仍然在零上4、5度上徘徊。30号之后气温骤降。就在咱们12月的1、2号的时间段，咱们白天的最高温度降至零下10度左右，寒冬真的要来了。29号全境大风，阵风5至6级，个别地区是8级都偏硬啊。30号全境迎来一场小到中雪，详细情况视频介绍。29号全境迎来大风啊，家人们，咱们霍林郭勒市周边这块上啊，以及咱们那个土林毛头镇三山乡树木沟乡这一片的局部的阵风8奔9级呀。像乌拉浩特的啊、科右的扎鲁特以西部的风都大，以东的就偏小。齐安的通榆老铁以及富龙泉这一片的局部的7级偏硬。白城、鼓楼、松原周边这块上6至7级，说通辽、开鲁啊、天山、保康的，以及咱甘基嘎、库伦、奈曼的、北塔的、复兴以北这一片的6至7级，阵风全都是以西风、西北风为主。这个翁牛特旗老铁啊，以北的大阪、林东局部的7奔8级，特别林东以北偏风偏大。临西风力较小一点，乌日家的白云乌拉周边这一条的老大了，这风啊。再就是翁牛特旗以西风力偏大一点，赤峰、奥汉新会镇、白山乡周边风力不大啊，阵风5级左右。朝阳以南的那就更是微乎其微了啊。咱们这个风力是最大的一天，30号咱们虽然有风，但是部分地区有点啊一嘎一块的，并且多数地区都是好的。30号就是这一片是小，风有点大啊，这一片的风有点大，跟咱们说没啥大事儿。再就是奥汉新会镇、白山乡以南的西南方向有风，这是咱30号一好天啊，就是部分地区刮点。咱们30号这场雪啊，家人们，其实在30号的凌晨时间段1、2点钟的时间段，临西大阪周边啊。临西大阪、临东的这一块上就开始大边的，可是可疼的。本场降雪啊，这一片的量级局部是个小到中雪量级，以及义和宫科区土城子，还有咱们翁牛特旗以北以西的啊，这块量级偏大。天山往北的这块上，三山乡呢，白云乌拉周边就小了。天山以北也小，这块上给的量级不大。说扎鲁特你都没摊上边儿。再就是江家店啊，这个往南的没啥事，往北的就大。翁牛特旗加赤峰、桥头、梧桐花周边这块上以西的都是小雪。奥汉新会镇本场降雪，你多少得下点了啊！这块上奥汉新会镇特别以北的，奥汉的长胜周边，以及咱奈曼以北的，至开鲁全境以及天山南部这块全都是小雪。通辽的哥们呢，这个边缘现在这呢啊。就是咱们那个察布嘎头还有花兔古拉小街机以北，这个是个边缘线。这个越往北下的越小，下的概率越小，也就是也行个别地区北边都行不下。通辽的